子夜歌春，李白。金地乐妇女，采松绿水边。素手青雕香，红妆白日鲜。残机插玉裤，五马木流连。子夜歌下，李白。敬鹅300里，邯郸发荷花。五月细丝菜，人间一绿芽。海州不待月，归去月王家。子夜歌秋，李白。中安一片月，万户都已生。秋风吹不尽，总是玉关情。何日冰河落，良人把弯征。子夜歌东，李白。明朝易书法，一夜数经薄。素手抽金领，哪堪把剑刀。彩虹几弯道，几日到临涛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